而且它算是那种，它做的像衬衫似的，然后这一件出的是短袖设计哦，而且它是做反，然后又很修饰，这可以穿到 L 号，领口地方是小 V 的，可以看到它的面料舒适度跟那个后纽结那上衣那款哦，断货了，白色。好，抱歉，没关系，我卡色，卡色卖完也没了。它真的是很舒适的那种两档料子，然后它可以看到它是设计一个前短后长，所以它的长度你平常穿牛仔裤把它全放出来，我觉得很好看。好，然后后面是有点这样子小打折。它就是一个很亲肤、很凉、很舒服的那种面料，然后你们可以配这个穿裤，我觉得好看，裤裙这样子穿也好看。这个算是不败款啊，就是你要怎么样搭都可以，就是牛仔啊，或是一些。对，你配个牛仔短裤其实也不错啊。对花牛仔短裤，下面没有什么牛仔短裤，然后配裙类的也很适合。你今天有一款啊。今天的短裤。奶油色啊。奶油色短裤。对对对对。你看配这样子，然后搭一个凉鞋，你还有裤短裤，然后配个这样子凉鞋很好看。它就是一个超百搭，而且我觉得它穿起来会让你看起来就是整个肩膀很小，奶油短裤，这样穿也 OK， 很好配。这是白色，然后还有个是绿色的，很舒服，这件可以拿吗？绿色套一下给人家看啊，会很闷热的一种，就是还蛮慵懒。现在你们看全长哦，就是后面长，就是你要把它卷起来，我觉得很好。把它打个结也好看，因为那种衬衫都有很多穿法，就像流行打个结有没有？也 OK 吗？好，打个结，这个是绿。难倒我了。哪一个？裙子编号多少啊？裤子还裙子？我这个是裤裙哦，宽裤。裤子，宽裤了。裤裙。好，你们要看哪一个？赶快说！我剩下这个 T 衬衫要的，赶快先加。这个编号是26，二十六哦，26，白色跟绿色，一件只要420而已，好不好？420。刚刚短裤啊，运动短裤编号23。裤子有口袋吗？他是问哪一件？我这件裤子，因为它是雪纺，五分裤也没有口袋啊。五分裤内搭都没口袋，好不好？这种不适合做口袋，因为它是雪纺，它还有其他两色。袖子是袖口缝起来的吗？袖口缝起来，来不用担心它不会掉下来。它有缝的啦，有缝的。它有折起来，就是围掉，把它折起来。可是我觉得这种穿就是很随性耶。然后它做一个这样子。还有双口袋哦，这个很好穿，我觉得这绿色也很好。